大家好，我是广志。刚刚罗老师说我一直在装穷嘛，那今儿就给大家聊一聊那个赚到钱的生活。好，其实我来上海也很多年了嘛，还是有些不适应，你知道，就我很长一段时间都不太好意思享受别人带给我的服务，就包括到现在为止，我都不太好意思叫那个保洁阿姨上门打扫卫生，因为我是这种心态，我觉得就是家里只有一点点乱的时候，这没有必要叫，等再过几天，这就不好意思叫了。虽然不爱干净，但是要脸，你看，就有些实在是扛不住了，厚着脸皮叫了个保洁阿姨。就那天家里乱到什么程度，那个阿姨进门之后第一句话是鼓励自己，我可以的。整得我特别不好意思，我说阿姨，这个屋里确实有些太脏了，要不您就不用戴鞋套了，您直接进来就行，是吧？阿姨说不，我得戴，因为我这双是个新鞋。就阿姨进来之后就反复确认两件事，就小伙子，这里住的真的就你一个人吗？那今天来的真的就我一个人吗？就是我们家的那个乱呀，他都不是说我喝醉了吐了，你感觉是衣柜喝醉了吐了。那个衣服在沙发上都堆成山了，就你们的乱都是，哎，我裤子哪儿去了？我裤子到处都是，经常找不到沙发。但那个阿姨还是很专业啊，就还安慰我说，小伙子你放心，阿姨就是干这个的，你就看着，我就先收拾这个最乱的杂物间。我说阿姨，这个是主卧，那主卧为什么没有床呀？我说阿姨你先收拾，一会儿就有了。太真实了，这个太真实了。家里特别乱的时候，我就很害怕遇到那种没有边界感的阿姨，就我觉得你打扫卫生的时候遇到问题你直接解决就行了，你别老点破它，你看，扫着扫着地，你看，小伙子这个袜子两周没有洗了吧？这个床底下的破洞内裤是要是不要呀？他虽然拿了一堆的工具，但我感觉他一直在用我的颜面扫地。擦洗衣机，小伙子这里边有个毛衣都发霉了，看着可不像刚放进去的，侦探型的保洁。一下就慌了，我赶紧解释，我说阿姨我得上次出差太着急了，我下次不敢了。另外阿姨我向你坦白，那个洗衣机里面那个不是毛衣，那个是秋衣，长毛了。哎，您放心，我一定给您好评啊，我现在就写哈，唐阿姨经验丰富，心思缜密，直言不讳，令人不适。果然后来那个阿姨就再也没过来我家，再也没过来我家，我觉得可能是阿姨不想挣这个脏钱了。还有些阿姨她会让我加她微信，说下次保洁不用走平台，直接微信联系她。我隐约的觉得这种行为是不合规的嘛，但我觉得大家都是给平台打工也不容易，就不好意思拒绝，现在就是加了好多阿姨的微信，通讯录里面张阿姨、王阿姨、李阿姨，我觉得再这样下去我都快干成平台了。然后还有些阿姨她会随手要好评嘛，不要的话我确实也不会给，因为那个评价系统实在是太复杂了，就你要先点上四个五星，然后上传图片，然后提交失败，好评必须超过15个字。就15个字的好评对我来讲有点太难凑了，因为我们这个行业夸人说的最多的一句话就是哈哈哈哈哈哈，但我如果在一个家福平台上给一个保洁阿姨评15个哈，这平台也很纳闷，这打扫的这么全面吗？这连胳肢窝也打扫了呀。好评还有上限是200字，我觉得根本不用设限，谁会给保洁阿姨写200字的好评？我不是说阿姨不配啊，而是你要有那个时间跟精力的话，为什么不自己把房间给收拾了？而且你现在干个啥都需要好评，你出门看个演出、打个车、吃个饭啊，五花八门啊。比如我现在自己写着写着好评，我脑子都错乱了。我说这个阿姨认真负责，工具齐全，没有绕路。现场炸飞了，
这个阿姨这个盘子刷的真的是 YYDS， 期待阿姨二刷。但一般他们要好评外都会给，但很傻的是有一回我给了好评之后天花乱坠，把阿姨都夸上天了，结果我点完那个提交之后平台弹出来一个选项，就是阿姨刚才是否跟您索要好评。看到这个选项我感觉我的智商和人格都受到了侮辱，这一来一回测试我的人性呢，我是个什么人？我前面刚夸完这个阿姨认真负责工具齐全热情主动，那阿姨跟你要好评了吗？要了。会有人点那个是吗？我看到那个选项之后我只会跟阿姨共情，就她之前是保洁阿姨现在是我的阶级兄弟，就我怎么可能出卖阿姨呢？最主要的是平台一点好处也不给，你但凡给我个50块钱优惠券我也会犹豫一下然后把阿姨卖了。就你看我给阿姨好评阿姨至少能谢谢我，我如果打阿姨的小报告给平台，平台她能给我啥？她会谢谢我吗？他如果谢谢我的话我只会更加难受。谢谢你的反馈涉事阿姨，我们已经辞退了。他明天就回老家了，祝您今晚睡个好觉晚安。我能安得了吗？我感觉晚上睡觉做梦都是阿姨在我们家擦窗户。你看小伙子你这屋里有脏东西呀。但其实我能理解为什么会有各种餐厅啊阿姨会给你要好评，因为别人都要，你不要的话你就落后了嘛，对吧？就我说这个话是啥意思呢？我就希望大家看完今天的演出可以回去发个 report 夸一下我。15个字以上啊，但是记得千万不要说是我要的啊。谢谢你们讲这么多。锁票通道开启。我们暂时先不公布广智的票数，要等到和广智 PK 的朋友表演完了之后我们一起来公布票数好吧。我先解释一下，就是因为我是有任务的，我是要负责大局观的，所以就我还忍住没拍。虽然我个人感情上你是中国脱口秀界我最喜欢的 top 三之一。哎呦谢谢罗老师，谢谢罗老师，谢谢罗老师。罗老师这句话就够了，不用拍灯，够了够了。不，我还补充说明一下，其实我觉得他今天那个脚本是创作的很精巧的。那是。对，我没拍灯的原因是我觉得就不知道为什么就上来好像有一点点节奏不太对。就是因为今天罗老师来我真的特别的激动，我是从上面跑下来的，然后站到这之后我的心跳有点加快。其实你确定干扰你的是我不是智胜吗？对呀、啊。而且你看到我们的时候就是什么感觉？就是心如止水吗？就是对，就是我们在这陪了你这么多期，你看到我都不激动的。看到罗老师激动了，不是罗老师好，咱是家人，罗老师好不容易来一趟嘛，咱都是家人嘛。你讲的时候没有做到平常心，对，想要罗老师面前炫耀一下，但是就不平常心了，我觉得。对对对，是这样，太想炫耀了有点。哎，当然我在他听他甚至说阿姨平台的时候，我就发现我当时我乐半天自个儿，然后我就觉得我的歌特别适合阿姨平台。洗刷刷洗刷，不是洗刷刷是一个，就问哎你这儿有没有好阿姨？阿姨有哦。然后一进你们家里头，阿姨说你们家有没有好用一点的那个墩布啊？你说没有，她说阿姨拿出去，阿姨要。那个更巧妙。但是我一直认为就是广智每回就是那种金鱼来那个、鱼缸里游泳也能兴风作浪，就是他能一点点掏出来特别特别多好玩的事情。广智这个文本我特别喜欢，发现生活。感觉生活，透视生活，把它变成优秀的脱口秀来跟大家分享。再次感谢广智给我们带来的表演。下一位选手上来之后我们再看分，广智先休息。Yes。 那么下面这位选手呢，大家也知道嗓门很大，生活的烦恼用脱口秀喊一喊啊、掌声欢迎徐志胜。给大家分享一下吧，前段时间真的太夸张了，有人开始找我录情商课，叫徐志胜教你高情商。我说我就赶紧拒绝了，我说我这情商哪能教别人呀，我自己都不够用。他说志胜你刚刚这句话情商就非常高，我学到了。
主要是我真的没觉得自己高情商，真的不是谦虚，朋友们，有时候我看观众夸我，我都不好意思，明明是那个话我没接住，在那沉默了，观众评价说自身的情商震耳欲聋。而且现在这个高情商真的传出去了，认识的新朋友们对我的期待都特别高，有时候见面说了两句话没话聊了，他就在那说，哎呀，你这情商也没网上看的那么高啊。我说是，你的情商也没网上看的那么高。现在还有人会找我来提供情绪价值，但是呢，大家又都知道我爱传八卦，所以朋友们过来就是说，志胜呀，我好难受，你能给我点情绪价值吗？我说啊，发生啥了？他说那你不用管。真的，我现在给情绪价值就属于盲给，我现在就跟算命不给我八字一样，我就在那猜。我说你事业遇到问题也不要灰心，他说事业还行。我说即使爱情没那么顺利，他说爱情也没问题。最后逼得我没办法，我说你看啊，无论发生了什么，你至少爱情事业双丰收呀。然后他就说他好多了，我说那你现在赶紧跟我说说到底发生啥了吧。真的，其实这样挺好的，因为现在很多人朋友就说，为什么总有人想教我做事儿？但是朋友们，你别告诉他啥事儿就行了。你想教我做事儿，但我没事儿。因为现在大家很多时候想听的真的不是道理，大家就想先听两句好听的。讲道理那叫上价值，不讲道理才叫情绪价值。经常大家会什么，就是你经常越难受，旁边就有个人在那儿，我说句难听的啊。真的，我也经常说，我说句难听的，但我后边从来不接难听的话，我就说好听的。我朋友失恋了，我在那儿，我说句难听的啊，你呀就是太善良了。你就让他感觉这难听的都这么好听，那好听的得啥样呀。真的，而且我真的不是那种传统意义上能安慰人的那种，我嗓门太大了。就是别人都是那种春风化雨，我是春雷。那么有时候我说完，我说句难听的，人家说难听的你就小点声吧。真的嗓门太大了，有一次打车跟司机在那聊天，越聊越开心，最后系统都开始提示我了，说检测到您正在和人吵架，是不是需要帮您报警？我说这警察来了怎么说？抓过酒驾醉驾，第一次抓人吵架。我在台上的声音也很大，李诞评价我这种脱口秀风格叫大叫驴脱口秀。结果上热搜了，给我评价说徐志胜是脱口秀大叫驴。我说大叫驴脱口秀和脱口秀大叫驴还是不一样的吧，前面那个是在形容我的艺术风格，后面那个是在剥夺我做人的资格。而且我被说高情商之后呀，我就经常需要干一件事叫表演高情商。就现在只要有人把天聊死了，那个人就会看向我。而且还有人去干什么，现在干一个什么事呢，就是去网上找那种情商题让我做。就经常是什么有五个老板四个杯子，你该如何高情商回应。我说你该去找个杯子呀，这什么公司老板比杯子还多。真的就天天在那里考我，现在网上的情商题我基本上快全做完了，我现在感觉自己情商越来越高，就是刷题刷的。本来大家真的说我高情商我挺开心，但我现在发现不一样了，我感觉自己给自己架住了，我现在要求自己必须出口成章。就是我前两天去吃水饺，老板给我上水饺的时候说了句说来给你高情商，那本来挺开心的，结果低头一吃饺子没熟，我说这是怎么考验我呢？但是我又没法直接给他说饺子没熟，我就在那必须想一个高情商，我就给老板说，老板这个饺子我还是不习惯七分熟，咱这里有没有那种像我一样容易自来熟的饺子呀？
真的，我现在真的感觉，就现在我每一个问题答案都必须是高情商的。现在好多人问我说这场比赛想不想赢，我的回答肯定是，我说比赛赢不赢不重要，给观众奉献一场精彩的演出才重要，对吧？但是你内心永远会有一个声音，只有我赢的比赛才是精彩的比赛。真的，我现在真的挺害怕的，挺害怕的。我有时候要维持这个高情商，就不能说太多，你又不能不说，就我很担心自己进入到情商的那种最高境界，言之无物，就那种说了仿佛没说，就像那种来了但没来，如来，说了但没说，如说。就如果你们花钱报了我的情商课，就你也不吃亏，花了但没花，如花。我讲这里啊，大家。徐志胜，锁票通道开启。谢谢。选择这篇稿子的原因是？是因为是真困扰。也没有。是。谁会被夸了还烦恼了？只是我一直对高情商这个事儿。是我发现现在大家对高情商这个事儿越来越卷了，尤其是网上看网上那些题，包括朋友给我发来的私信，就他会对自己情商比较低这个事儿比较感到苦恼。我感觉这个事儿还是要聊一聊的。我觉得他那些题我也刷到过，我不太懂，就大家要提升这种情商的价值是，就是它的意义是什么？嗯，难道当时解决了这个杯子的问题，他就觉得你是很能干的吗？就好像出现了一些很偏差的东西，所以我就看到那些题，我觉得很怪异。那请问你都答出来了吗？我都能答出来，但是我感觉就是你帮我解释一下，你怎么答的呀？这种题一般就是你把这种杯子，你就延伸水或者是装东西，就是您的胸怀比杯子要宽广的多，类似于所有。哦，还是厉害。哇，但就这种你就会感觉说完之后你会感觉对心里头疼。就是我有病吧，为什么要说这样话啊？对，但这种事儿呢，现在就老是干这种事。你老干啊？我老干。我跟志胜有同样的困扰啊，然后咱俩差不多。因为我的困扰是，大家都说我从来不把话掉地下。哎呦，这个感觉这话掉地下不捡起来就变成脏话了，是不是？之前咱们都录节目的时候，有时候旁边俩嘉宾，就是咱们老得圆场，有的时候感觉哪两个？记不住了，岁月不饶人，好吧？那个高情商啊，然后就是愣圆场，人俩人那不开心了，过去，哎，我说 对不起，打扰一下。人说你要干嘛？我说没什么，就是单纯的打扰一下。然后，对，就是你必须顶上去，只要有人突然之间出现那种两秒的安静，我们就哎，刚刚哎，哎呦喂，然后就得出声儿，对，我们就是确实是有这样。我不知道志胜，你声大这个原因也是因为。是想让气氛轰起来吗？不是，我以前声大是因为稿子好，我就贼自信，你知道吗？我就贼想让很多人都听到我的稿子。现在声大是因为稿子不好，我就得搞点气氛。怎么都得来。对，罗老师的感觉，我觉得志胜和大老师身上这是一种非常高贵的品质。哎呀呀呀！就是情商高的人有两种，一种是他情商很高，他确定这件事对自己有利，他才会施展这个。第二种是跟自己没什么关系，他只是单纯的见不得别人为难，就会主动站出来。他们俩身上都有这种高贵的品质。啊，高贵谈不上，伟大啊！来来，然后我说一下志胜表演吧。就是第一，我没拍灯的原因是。就他今天脚本比广智的略逊一筹，这个是我的感受，所以没拍灯，因为我考虑大局观，跟个人喜好没关系。说到第二点，个人喜好，你是中国脱口秀界我最喜欢的 top 三中的 top 3之一，就剩一个 top 三，已经有俩了，第三个只要不说，你就不是这里头的。好，说到情商问题，第三个我的余生死也不会说出来的。其实我觉得罗老说的非常对，我特别喜欢这个段子。你在说当下一个很有意思的社会话题，就是表面上看是高情商，其实今天人们在任何事上都互相卷，哪怕情商这种事情都拿来互相卷，拿来答题，这是一个现象，也是一个被你发现并且用脱口秀表达出来的东西，我觉得非常好。但还是就这个事儿，就是因为我的艺术风格是叙事嘛，我就是讲自己的趣事儿是比较多的，所以说这一篇就感觉还是
没整太好。但是我共情了呀，我太共情了这个感觉，因为可能这工作我们就是说那个性质有点像啊。对对，但我会继续努力的。好了，志胜厉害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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而且志胜这种高情商有时候吃亏，你像吃饺子那种事儿啊，下次再吃饺子的时候记住一定要加海鲜有机酱油、啊、三方认证真有机，更健康更美味，高情商也要对自己好一点。是，来，在志胜的表演结束之后，广志上前一步、yeah. 各位在公布他们的票数的时候，票数更高的那位我们不会把他的票数显示出来，因为他的那个票数要等另外一组高票出来之后再进行比较。所以我们来看一下在何广智、徐志胜的 PK 过后赢家是广智，上次也是你赢的。对对，哎，哎，你看看高情商的提问。我情商低，我不会回答这种问题。来，广智，你现在有50%的机会进入到决赛，在这场的表演当中不存在淘汰的问题。好，再次把掌声送给何广智、徐志胜。掌声棒棒的！我就坐下面了，你好好坐着吧，好好坐着吧。我暂时坐上面，我暂时坐上面，我等你们。我一会儿下去，一会儿下去。我就坐后边。我一会儿也下去。就是这么残酷，朋友们，就是这么势利，朋友们。CP 分居了，哎呀，现在又有点眉目当户不对了。哎其实3年前我们之前 PK 过那一次是我是无比紧张的，因为那个时候大家都非常看重那场比赛，我作为新人向广智发起挑战，尤其是那个时候大家又认为我俩是一种碰撞的状态，但这一次呢就是深刻的感受到了我俩3年之后重新在这个台上去做这么一个对撞，但是这一次是没有完全没有包袱的，更像是两个老朋友碰到一起去说，哎，你看看我现在是这个状态，你看看我现在是这个状态，然后两个人说让观众看看，哎，曾经的两个少年现在已经变成了这副油腻的样子。观众的打分基本上就是我对这篇稿子的一个正确的认知吧。来，志胜，恭喜你进入爆笑圈，刚好我买了瓶好酒，咱干一杯。哎呀，不干呀，影视圈还要靠你呢，来来。哎呀，直播没你我可不看，你在上头。哎呀，你在上头，你这国民度你得在上头。哎呀，你才是真正的重量级，你得在上头。你在上头。哎呀，还是得你。哎呀，志胜，再往下子就要进停车场里去了。哥，你不懂，我买的可是国民白酒老村长啊，来自北纬45度酿酒原料黄金种植带，真正纯粮酒，好喝，它不上头啊。哦，那咱都不上头，一起走一个，来来，一起走一个。来，那个志胜，马上找人来陪你啊！啊，好。那么下一组，首先要上场的，掌声欢迎！哦，热烈的掌声欢迎！一个趔趄就要下来的，哈哈嫂！耶、yeah. oh. ！好美，加油！好美！大家好，我是哈哈嫂。大家好。8月20号6点，节目上线前，我跟 homie 们在一起，他们说珍惜一下曹哥最后一段当素人的时光吧，这以后就是明星了。原来当明星是这个感觉，虽然不是皇帝，但身边也不缺太监。我都想过，我说节目播了应该微信里面很多朋友都过来给我祝福啊，我都已经打算一条一条，我说没有没有，运气好。
后面节目一播，所有人都在给我发微信，要我最近不要上网。没有用，你知道吧？虽然我自己不上网看恶评，但是有很多朋友来关心我，会把恶评精选以后发给我。他啪一个精选恶评的截图就发到我微信里面，然后要我不要放在心上，所以我恶评基本都看了，说我资本硬捧，现在还有个黑称叫188太子。我又难过又开心，我难过的是确实没有资本捧我，但是我开心的是188太子蛮好听的。因为我之前这个长相要不就被人说像倭瓜，要不就因为地包天被人说像翘嘴鱼，188太子他们把我当人了，真的。但也就当了一天太子，第二天他们说我在节目上穿那个衣服像蚝油瓶子。我后面黄雨龙，我的说唱导师，他说他现在自己是太子太傅，给他蹭到了。他人蛮好的，他主动会过来跟我脱敏。有一天我们去便利店，他路过调料区，他叫住我，他说：“哎哎哎，李爸爸。”我有自己的爸爸，而且我也是一个爸爸，我有一个很可爱的女儿。谢谢，我想着本来这轮不淘汰我就晒一下娃的，但是我也有点担心最近这个风评对君主不好。他真的很可爱的，那我有时候拍那个说唱 MV 我都不想戴金链子，我想搞一个兜兜把它放在里面。但他也不是一开始就这么可爱，古时候有句话叫母不嫌子丑，那肯定是没有做过产检里面有个叫四维彩超的项目，怀孕四五个月的胎儿这真的就很难好看。当时我跟我老婆呀就看着这一坨有点像被踩过一脚的烤红薯，说不出话来。医院的人还在推销说买一张了买一张了，好可爱的，长得跟爸爸一模一样来的。真人还是比照片上好看很多的。农历8月16号我就马上就看见真人了。那天我在产房外面很忐忑，我想为老婆做点什么，我就点了十几家她爱吃的外卖，我在电梯里面我提了十几个外卖袋子，情绪翻涌，没有忍住我就哭了。成年人真的不能随便在公众场合哭，我把边上的人吓到了，他们开始往那个电梯边上挤着说你没事吧帅哥，你是不是电瓶车被人偷了。后来他就出生了，那天农历8月16是月亮最圆的一天，我觉得那天我的人生也很圆满，我那刻非常的溺爱，我就盯着他，我想用意念把我的福气传给他。小朋友刚生出来的时候就有手指甲，但是不锋利，我是怎么发现的，我一直盯着他，他手一回抓了一下我眼珠子，但我当时还是很溺爱，我说哦，你喜欢这个是吧，我可以给你一个，我有两个。但是生完孩子嘛就要坐月子了，当时跟我老婆去看了那个长沙的月子中心，好一点的话要4万块钱一个月，我当时怎么说身份还只是一介平民，只有10000块钱积蓄，我也不可能跑过去跟我老婆说，哎老婆坐月子要4万块钱，我们要不坐周子算了。他很辛苦，他应该好好休息嘛，我就找了一条合法来钱又快的路子，你问我爸爸妈妈要。我觉得这个不能算啃老啊，因为我还是比较节制的，我这个只能叫抓着我爸妈浅尝一口。浅尝一般要折纸，我没有，我动不动就浅尝一口。我给孩子报早教班的时候我又浅尝了8000。我们当时班上有4个宝宝，就是每天一起玩丢球，可能我那钱是浅尝过来的，我不心疼，我就想着陪一陪孩子，我老婆放个假可以去逛逛街。上了几节课以后，其他几个家长受不了，花8000块钱只学丢球了，感觉像是丢自己的钱一样的小朋友，他们开始自己教。
哎，宝贝，别光丢了，球的英文啊，不，不，这个家长一看在教，他也跟着教，丢球在 throw， 比到后面我感觉有点像家长的才艺展示环节了，他开始教西班牙语，最后一个家长说，嗯，咋样，球啊，嗯 ，pelota。贝洛塔，一个男孩，一个女孩，一个球。乌尼牛，乌拉尼娘，乌拉贝洛塔。